讲信息毋是单信息那尔，咱的认知就是甲礼拜有关系，所以要紧毋是单讲要安怎唱，就是讲要怎样伫礼拜中去了解。所以你敢若会晓认首诗，所以若用了目标，迄首诗就对人去。所以咱即开中间，咱的今仔的诗，咱会真怪，就甲你讲，伫礼拜中间要安怎，这是上要紧。讲，所以咱咧读教会教的人，就爱捌礼仪 liturgy， 礼仪是礼拜仪式 liturgy 是要紧，因为因甲礼仪要当分开，若分开就就失去迄个权威啦。所以咱讲来祈祷。祈祷有足侪方法来祈祷，感谢阿罗，感谢阿罗，尊重、认罪、代祷、奉献，这拢是祈祷。所以你敢若讲祈祷无够呀，我来讲新款的祈祷，我来知影迄个祈祷的性质。咱讲阿罗，你嘛知影讲阿罗为着什么个代志咧阿罗？你讲阿罗上帝，阿罗什么代志？无迄个顺序，即摆人讲说全赞美吼，敢若讲迄个为教会咧讲，伊咧礼拜顺礼拜啊，顺福音、顺赞美，无啦，无迄个所谓顺啦，内面一定有内容，若无内容就是无顺啦，安知影？一定爱有内容。你学了，有啥物代志咧学了，你著爱讲出原因。若无讲出原因的时阵，你咧学了变得白白学了了尔。啊是人去感谢主啊，我感谢你，主啊，我感谢你。为了什么在感谢？你若无讲出来，这个感谢空空。这就是我恁在想的问题。因为恁伫教会，你嘛拢咧敬拜赞美，对不对？伫赞美，赞美。啊，为了什么赞美？我来知影。所以你一定爱知影迄个背后的原因。所以咱的这个304首阿拉伯咧。这是Puerto Rico 是美国的东边一寡小岛吼，这人是讲西班牙语的Puerto Rico 的人写，音乐可能是西班牙人写，所以咱有保持因本来的迄个话讲阿拉伯咧就是俄罗。总是有的人翻译做哈利路亚，所以咱保持本来阿拉伯咧，所以敢若即句阿拉伯咧，咱会使唱原来的话，剩咧用咱会唱搞定。至少是讲咱用简单会当表达的方法，咱来表达来唱看卖好。这头仔是咧讲，我咧学了什么代志？后壁迄段就是咧讲，迄个约翰伫掘魔的海事，伊写启示录对不对？伊所看到的迄个情景，有人咧创什么项？有人咧祈祷，有人咧感谢，有人咧创什么？迄就是掘魔海事的吼。所以咱甲咱来唱下吼。我唱阿拉伯咧，阿拉伯咧。Señor 就是主咯 ，Mr. 阿弥我的阿拉伯咧，我俄罗我的主，安尼吼，阿拉伯咧上，
咱的信息其实有足侪足好听的歌，就即款的歌，咱真容易接纳。总是我怎要甲恁讲就是讲，有时啊，伫教会中间，你毋免规首拢唱，你来做，咱要学老上帝，有时做啥物代志来学老，大家用嘴讲，啊讲了后，大家用唱一摆都毋免避避，安知影无？吼，所以咱为着上帝秀出来收一本新的信息，互咱用足侪有共款的方法来敬拜学老上帝，就安尼来学老，你要学了，什么人讲拢不要紧。为了上帝创造这美丽的世界。好，嘛会使当一句好，你若足侪人要讲的时阵，免两句拢唱，咱知影无？吼，啊，第二摆佫讲的时阵，才唱第二摆。OK， 有足侪无共款的方法，来，佫有啥物原因要学落？咱普通店教会咧祈祷的时阵，一个人准备祈祷，有遮准备啊足水，诚好，有准备诚好。有时啊，你知影讲，迄无准备吼，祈祷的时阵，落落长啊，牵来牵去安尼吼，这拢毋是好的，因带两礼拜办吼。总是就是讲，互较侪人参与祈祷的时阵，你着爱做一寡地下工作。意思是讲，还未开始以前，你代先去甲几个人讲，有较听啊要讲感谢的代志，请你讲，哦，先讲两三个，先讲好势，啊，伊若讲你就难做了，所以毋免讲足长，短一句两句就好，安尼迄个参与感就较大，迄个礼拜较活起来，哦，就即款歌就是安尼啦，哦，会晓看要安怎用，过来，327。327，这是迄个看真侪旧社的祈祷吼，咱是根据诗篇739篇吼，主上帝比你交代我。咱顶日仔伫院长进入礼拜的时阵嘛唱一首，我感觉唱了对。伊这是真侪的祈祷，咱迄个祈祷毋是真侪的祈祷。哦，当然可能足侪人无咧识解，啊，毋过我做一个作者，啊是个你若有做团，你若有做教会领导者的时阵，你应该会感觉讲迄个祈祷唱一个对。就是我当然我毋知影啥物人见的啦吼，啊有啥物想法我毋知影，因为迄个祈祷，吼。毋是真侪祈祷，这是真侪祈祷。所以咱普通做真侪祈祷的时阵，人较毋卖去正人面头前讲做足侪代志，对不对？所以真侪祈祷有时是主理的人提醒，互大家知影讲，咱伫生活中间，可能咱无够认真读册，啊讲可能咱的作业。无好好的去写，可能抄别人的，咱就求上帝写免咱想要认真来做礼拜，来读圣经，培养咱的信仰，总是咱有时平淡，
是有时就这软正，就是下面来。你叫人徛起来认罪，可能有足侪人想要认嘛，毋敢认，对毋对？啊，所以你做一个带人礼拜人，你着提醒，拄我安尼讲出来，啊，可能迄个插着你的心，可能无插着你的心，因为你无安尼做，毋过无要紧，你会使用，你有其他看袂到，人看袂到，拢是上帝看会到，暗钱所犯的错误。个性，我无讲做啦吼，啊，就上帝写的。我即条歌本来做的时阵就是为着安尼啦。我去参加一个天主教的修女所主持的迄个款灵修会，灵修会是敢若甲人安怎祈祷，甲上帝讲话，你讲来即马是2点钟久，你拢袂使讲话，家己一个。伊伫遐祈祷，伫遐冥想，所以伊迄个2点钟过中间，我即个圣经我写者。我你讲看讲第2座遐，看我有啥物歹所行无？咪是一条歌上悬的所在，话嘛是上了紧的一句话，我有啥物？歹所行无，咱咧认罪中间若无将迄个上歹的认出来吼，剩的人拢无出什么，对不对？所以这就是音乐在做成项，音乐的最高峰就是要表达迄个基督的上重点的所在，简单的最关处。哦，所以看我有心物，我给我写，人唱啥物，啥物歹听。心命安尼较稳当，所以你唱这就是安尼，真侪祈祷袂使用安尼，啊你若像讲你拢无讲，互人家己想嘛袂要紧，总是你就知影讲，可能咱的会友的中间足侪人，你若无甲讲，伊毋知影要怎样想，你互伊点啊坐，伊就毋知影要想啥，所以上好就是我一个 hint， 提示。暗示讲想啥物代志，特是想起咱家己的错误，咱家己做无到的，是你若读即个诗篇86篇，是读真侪祈祷的时阵，拢会当一段了唱一个，搁一段了唱一个，是你若爱唱一摆，真侪到上路尾了的时阵，才唱嘛是会使，足侪圣诗的唱法就是安尼啦吼。所以，咱伫即个中间足侪方法的歌法来，搁甲恁教讲要安怎样唱。就是讲，咱咧唱这个歌的时阵，这个歌帮助咱进入去礼拜向当时的感情，因为音乐是款的感情的表达嘛。你敢若讲主上帝叫你感谢我、试验我，在我心思，讲我有啥歹所行无，带我行因大的路。敢若安尼讲，当然会使，但是无啥感情。你若唱的时阵，你就进入去迄个感情，是迄个人听迄个声的时阵，迄个声会感动人，毋是干那感动你家己，感动别人。所以这就是音乐的困难。所以会使讲，圣神帮助咱用讲袂出的土气，这有时啊，较像讲袂出的土气，就用唱歌来表达。是用迄个，我讲好多咱 Let's Go Syllable， 用迄款多义感叹词，像咱唱原住民的歌，足侪那鲁啊、哎呀、乌威迄遮个歌，遮个歌词是多义感叹词，
后来我都咧教遐我的时候，我会互恁知影吼。所以这是互恁知影讲，咱一本信息内面足侪可能性。所以咱即马就现在开始，才要进入本论啦，拢是讲事论啦，然后，即摆在讲进入本论。头一章要讲东正教受别礼仪甲庄严的外加东正教。哦，我互恁两讲伊了一个表，你看迄个表，一个教会教派的表。哦，给你啊，你看吼，教派表，而咱看耶稣基督的教会，初代教会到497年的时阵，叙利亚的东正教开始分裂，吼，后来到1954年的时阵，东西教会分裂，东就是东正教，西就是咱即马在讲的，迄个罗马天主教，罗马天主教到1587年的时阵，罗马帝国改革，所以伫遐都出来变做新教，哦，所以这个表，我是咧讲伊迄个教会甲教会的关系。你若看这个表，就知影讲咱的教会的传统是怎样。你若看讲初代的教会，哦，到497年了后，就已经分开啊，已经甲初代的教会无共款啦，就是安怎开始有迄个无共款的教义的问题，哦。叙利亚东正教，叙利亚正教迄个分裂出来，哦，这个叙利亚东正教遮分裂出来，伊的一部分诶，这个教会现在哪真正甲这个印度的马托马的教会有关系？因为马托马的教会，因相信讲是耶稣的学生多马有去到印度传教，哦。我去迄个纪念罗马的迄个所在，我去2摆去看，影真感动啦。历史上无法度通确认讲一定有，总是也袂当讲无，因为现在历史的看法是讲，较常尊重历史的迄个传说，哦，真有可能安尼才有咧传说，安尼古早的历史的就甲后人咧写吼。所以这就是讲，所以印度人伊感觉有足强，讲阮的教会毋是宣教师传来，是耶稣的学生亲身传来，哦，所以就讲安尼甲耶稣就接话去吼。咱王爷不管安怎，你看这个表伫遮，你看东正教，1954年东正教去了后，迄个时阵叫做拜占庭的教会，后来佫分做2个，是。苏联东正教甲希腊东正教，所以咱现在看到的东正教有3个系统，一个是叙利亚的系统，哦，一个是苏联的系统，一个是希腊的系统，这种属于东正教，哦，道明这边这是，就咱中国改革了后的，哦，咱看这后来就过来讲遮，但是咱看东正教遮，那东正教因非常注重礼拜，因为伊感觉讲，迄个礼拜是迄个上要紧的迄个信仰的表达。就讲耶稣基督本身就是真理，哦，所以咱用上帝赏赐咱的智慧、心灵的了解来传释真理，甲信仰就落下。有限的人无法度通完全了解迄个无限的上帝，哦。有限的人，我都通完全了解无限的上帝。哦，耶稣是上帝甲人的中间的迄个媒介。咱通过耶稣要认捌上帝，要接近上帝，所以咱就爱遵行耶稣的话，遵行耶稣的教导，耶稣所发咱的心5万人来公义者。那呢，耶稣讲，恁要得到自由，得到真理，来找耶稣基督，伊是真理，真理要互咱得到自由。所以咱若把这真理的时阵，袂受任何的代志来束缚，袂活伫罪下面，爱通得到自由。所以，我即摆要讲的是讲，遮尔侪无共款的教会，逐个人拢把握着上帝真理的一丝仔，东正教嘛把握着一丝仔，哦，基督教会一丝仔，
信以为一丝啊，真心为一丝啊，大家人拢把握住迄个因条最上要紧的。所以咱无一个人，无一个教会会当把握所有的。所以咱就要尊重有共款的教会因的信仰的表达，唔通硬说讲安咱会才对，因的唔对。有可能咱的唔对，因的对嘛袂安对，有可能是咱的对，因的可能有唔对的所在。总是无论如何，咱都要知影讲，因是把握着因所领受着因条做是真理的所在，所以这点咱都要尊重。所以每一个教派有伊的真理，可能唔是绝对，毋过有伊的真理。那东正教，伊就是认为讲，信仰甲礼拜会当分开，正教甲迄个正教的礼仪也会当分开，因为因认为讲基督徒要认识创造者，那安尼自然会来敬拜这个创造者上帝。教会的责任。教会的责任就是用教会这团体这组织来敬拜上帝，用安尼来捌上帝。因为因相信讲教会的礼仪，是上帝收属人一个恩具、恩典的器具。礼仪会记这句你都要写起来。教会的礼仪，教会的礼仪，上帝收属世间人的恩典的器具，互基督徒同声敬拜来服侍伊。搁甲世间所有的人来分享救恩的迄落款福音，恩具啦，恩典的工具。礼仪是恩典，上帝赐给人的恩典的工具。所以东正教认为讲敬拜是上要紧，正确的礼仪会互人了解正确的教义。所以你就知影讲是安怎，东正教迄个礼仪。袂使改变，一定爱照安尼，因为因相信讲这是上帝启示因的，所以对古早到现在，对耶稣的时代，Saint James Liturgy 甲 Saint John's Liturgy 到当无改，因为因讲这就是上帝启示因的，因真注重这，因感觉讲。信无行是死的，礼拜就是信心上正确表达。这个咱讲无一般咱咧讲信心的表达，伊当然是礼拜尔，咱讲行为，都是因无咧讲行为，伊咧讲信礼拜。礼拜上要紧，剩咧有行无行，迄另外一件代志，毋是讲不要紧，是讲迄另外一件代志，因要紧是讲都要信。所以因感觉讲敬拜。是听主的表现，伫10条界中间，第1界到第4界中间是讲关的上帝，关敬拜上帝。所以伫正教的礼仪内面，有声有色，甲有香，三拢有，有声音，有色质，甲有香味。咱基督教会，敢若有声音安尼无色质嘛，无香味，兼这。总是因讲，因将整个的礼仪，将整个基督的信仰甲教义，甲基督化，用基督来表达。所以呢，礼拜对头到尾爱3点钟久，毋然呢，徛咧袂使坐咧。你伫上帝面前，你是人，有罪人，你哪有权利通坐踮上帝面前？所以拢徛咧，对头到尾，唱歌。因为感觉讲用唱的上帝歌颂，用唱的时阵，你会当引起你的心灵提醒到上帝面前。因相信讲圣餐的时阵，当然耶稣基督临在伫圣餐的所在，伫面包发酒，毋免去讲，毋免去讲骗一了无，伊就相信讲圣餐的时阵，耶稣基督临到，所以伊伫遐祝福基督。祝福就是唱，祝中祝福，等遮个，在礼拜中啊，心的道、心道、口道、手道、身道，心、嘴、手、身躯，拢到迄个境界。安尼因在礼拜的时阵，会当融入
天顶甲人间合一，天人合一的敬拜。这就是到现世到永世代天人合一的境界，听有无？现世甲永世代天人合一，这真修饰，真修饰的这个咱无安尼相信，这就是因的东正教上要紧的所在，所以因东正教因为有因东正教家己的日历啦，因家己的日历，因为日历甲咱的无关，咱即摆是西历，因的西历以外还有无款的日历，每一个即个款礼拜日是一个小的，搁偌济同款，每一个礼拜日，礼拜日是小的，搁偌济，迄是主日，耶稣基督赢个死搁活，迄一礼拜的中心，拜一是甲别日，天使长甲别日的日子，因为伊感觉讲天使长甲别日是伫咱的中间迄个看回去的迄个重要。所以，因咧礼拜中间，伊会对这款圣徒祈祷，对玛利亚祈祷，对这个款古早的天使祈祷安尼拜二是迄个款耶稣咧约翰的日，因为讲耶稣咧约翰是最后的一个先知，除去上帝老母玛利亚，我无啥迄款的表达法，总之因的表达就是玛利亚是上帝的老母，咱讲玛利亚是耶稣的老母啦所以讲因为耶稣是上帝。所以讲玛利亚是上帝老母，所以因安尼讲。咱先到我袂安尼讲啦都是因安尼讲的因为拜二就是讲，这个上帝老母玛利亚本来世界上伟大的人，就是耶稣的约翰，所以拜二特别纪念伊。拜三就是迄个咱上帝老母玛利亚的日，上时纪念基督的受苦，纪念讲犹太的背叛。所以迄日我来进食祈祷。拜四是纪念所有的教父甲使徒的日。拜五是耶稣受难受刑的日，所以当然我来进食祈祷。拜六是顺道者的日，耶稣和列撒罗复活的日，甲耶稣安息为复活的日。这每一日都有无同款的礼拜，有无同款的主题。这就是因在表示。礼拜日的重要性。我无从跑看，我只可能看两三条路这是Saint Petersburg 我2年前有去圣彼得堡。这个是做每年迄落讲，一个东正教的礼拜，看顶头拢足水的足水有看来塔。Russia 就 Saint Petersburg 苏联啦，苏联，也我做圣彼得堡 Saint Petersburg。足水的迄个款礼拜堂你有看？我就无迄落，迄个圣彼得堡是一个城市嘛？城市对。2年前我有去遐。
伊个看迄镜头，长发的迄个，即款的经理家，绝对长发的迄个经理家，伊这每一项拢有上等的意义。我边仔这真水真水，迄个雕刻吼。 是的，我要坐下来要演，所以就了时间。这有手较长着，无看来角落。OK， 我跟我要互你另外看一个，我要紧。 OK， 这是伫伊礼拜堂的内面，圣殿内面的dome，迄个东正教的礼拜堂内面有足侪款圣会、圣徒，吼、啊，你若是去内面甲看的时候，你无论行到倒一位，迄目睭咧甲你看，所以你走袂离啦。我逐摆就去迄个，我拢直直甲看，先甲看吼，因为画图的人其实拢足老的，画到足歪的吼，所以讲。 咱咧礼拜的时阵，拄拄我有讲，咱若咧礼拜的时阵，咱是甲天顶的圣徒斗阵咧礼拜。因为咧礼拜就讲，咱就讲恁着仰望上帝，咱就讲咱的心仰望主。根据因的神学，讲恁的心着仰望上帝，咱的心仰望主。Lift up your head, lift up your heart. We lift them up to the Lord. 迄个时阵，就是咱大家拢被提到天堂。 迄个感觉，迄个是神学啦。是讲咱若仰望的时阵，就是拿一张甲所有的圣徒去到上帝面前面前。所以即款的图，帮助你感觉讲，你咧礼拜的时阵，毋是讲你讲一个，是整个全世界、全宇宙，甲已经过去、已经过身的圣徒，含你斗阵咧敬拜上帝，即款的感觉。是安尼啊，迄是因的神学。 所以呢，因为礼拜非常严肃，哦，因的音乐拢足慢，足神奇。OK， 我叫录音。这个在你打光机了。OK， 这是一个叫做 Rachmaninoff。 Rachmaninoff 的头一条，就关注啊，比如人民国。是个较最听。 所以你现在去了几条线？你在今晚在去了几条线？啊？你突然在去了几条？最喜欢种？在去了几条线？厝啊，比如人民国，甲咱的无关系。是安怎手遐尼慢？啊，你拢多少岁？庄严，
你来到上帝面前，哦，上帝是伟大庄严的上帝，所以因的音乐拢真办，啊，唔拿呢？是叫找袂着。现在我找可能嘛是要。傅老师，你也是要用那 search 一下对噻？你用 search 它，右上角那个 search，有无？你直接拍迄个名字。我看是要找这个边仔，不能让他找过。边仔边那个。是怕野。我把那个问题。对的。你改天也名。怕野，必须过来。我这里。怕吗？必须过来。title。title。你 title。哦，这个态度不等呢。怕大家改的是吧？啊，那个，哎呀，怕大改。我这样去。在网络不点来啊。我要找叫 Rachmaninoff，我另外一个 Cherubim 题材的歌啦。这点名。题材的歌。即个这声就好，所以互你感觉一下就好啦吼。哦，是安怎因是安怎用遐尼？是安怎用唱遐尼慢？啊，
内面拢有上等的意义。咱啊后来讲看这个希腊的东正教，因咧唱歌的时阵，因唱 drum 有低音的，迄个低音就是咧描写伊圣话后壁黄色的黄金的迄个背景。哦，所以你看迄圣徒都讲迄个像后壁嘛是黄的色哦，迄个黄的色就代表天堂。所以咧唱迄个 drum， 迄 drum 就代表讲后壁的背景。所以咱即摆若咧唱这个歌，咱咧唱 drum 的时阵，就是上顶咱拢甲伊斗阵伫天堂，迄款的感觉。所以你看来礼拜的时阵，真正你会感觉足无共款。哦，我捌参加几两摆即个东正教的礼拜吼，真正是足受感动的啦。哦，因所唱的歌，因所表达的，因感觉讲人的声是上好的学老的功夫，无用乐器。因为像多咱听的拢无用乐器，用声。迄个 Russian bass， 哦，就咱苏联的 bass。唱足低迄个声，哦，迄足水的，因为人大菜，哦，人大菜，到夜迄个咱哦，唱迄个到迄个重量足好听的，哦，咱就无咱较大声就混的迄个声哦，所以无办法。这就是讲，因用即款的音乐，用声音，伫描写想象伫天堂。甲圣世拢总咧见着上帝，伊款足庄严上帝，毋是咱即摆咧讲请的上帝，那像老虎咱足亲密，毋是，是高高在上、至悬至大、神圣的爸上帝。所以你看到伊来跪落去，来扛就袂使看，即款的感觉。所以呢，应该是这样的，无迄个，无迄咱看会，说咱只阿拉伯咧，无迄款。这就是无共款的形态。咱就知影讲，咱咧唱什款的音乐的时阵，唱什款的风格的时阵，就是咧描写咱所相信的是什款的风格。那咱讲到你咧担心开，不一定了，看意思是讲咱应该是咱逐摆礼拜的时阵，咱无可能咱别个礼拜中间将上帝所有事情拢讲出来，对不对？不过咱嘛会使一摆讲 ，OK。上帝是亲像东正教即款的，遮尔庄严伟大、高高在上的上帝，大家拢着爱确认为你款。那安尼是咱唱歌就无法，对不对？总是咱嘛会使讲，像即摆赞美遮少年人看，上帝是哇跳跳唱少年人的时候，唱一款跳跳的歌，是有可能。啊是上帝是原住民，啊是啥物无共款的民族，拢有可能啦，哦。就是讲，咱所咧唱的歌，是咧反映上帝的属性，是安尼。哦，无可能讲是一个物件绝对永远对的，是绝对永远包含拢总。咱头拄我讲，咱所了解的就是其中的小部分尔。所以咱若要较完全了解上帝的时，咱就要用较侪无共款的方法来表达。哦，所以这个。真长的声，哦，是持续性的声，迄就是咧表现上帝不变、永远存在、不变的听，款的感觉，甲天上的这题材斗阵。所以因咧读圣经的时阵，嘛毋是用读的，嘛是用念的。读圣经用对头到尾拢用，敢若咧唱歌安尼吼。祈祷当然嘛是用唱的，哦。较少用讲的，因为经过礼拜叫做感恩礼，Eucharist 是感恩礼，因的礼拜若无圣餐就无上做礼拜，一定就爱圣餐，有圣餐才会当表示是礼拜的部分吼。其实恁的note内面嘛有啦吼，所以一只就是。咱知影讲，因的性格是安尼，问题就是讲，因感觉讲，因是伊
对比例来的原理，所以因袂当改，因袂当接纳其他的教会，像讲咱的教会因无接纳，天主教会嘛无接纳，伊只有干那因的安尼啊，伊讲干那因有迄落款的权威啦，即点咱就无法度接纳吼。几若边是古济教练中间，阮咧规划，就咧设计礼拜，因的物件就拢咱也袂当设计啊，都爱照因的啊。那呢因的礼拜，敢若因会当参加圣餐安尼，咱袂使，所以有一遍伫个WCC的礼拜，早是礼拜日徛过2点钟了后，开始要收圣餐，都敢若因的会友爬去台顶，啊，搁伫遮寄信所，啊，伫遐拍一领迄特别的衫吼，伫遐领是安尼，啊，阮下骹徛点啊？我想我足欢喜，我足气的，老实讲，迄真我足气。圣餐是象征世界教会伫耶稣基督内面才能一切，对不对？所以相对这是一个分别上要紧的所在，我理解。啊，礼拜煞的时阵，伊突然出来外口，大家要转去的时阵，一人分一个面包，我感觉去。我讲这都不是足性的啊，这不是足性我唔买。我唔听，迄就意气用事啦，我是意气用事咯。而我就感觉足唔对的，所以几若辩论甲因辩论了，就讲都耶稣基督都将锁匙交互彼得嘛，彼得交互我嘛，恁拢无嘛。有时候老公那是打的。啊，所以这是真困难的所在啦，你我都能解拗。所以我就想，若是安尼，是安怎你要甲我大家斗阵 ？WCC World Council of Churches 所有的教派拢斗阵对不对？拢斗阵是表示大家互相接纳嘛。伊就要参与咧，啊，不过伊就无咧，互你有平等的关。所以到现在，老实讲，有足多人咧感觉讲，啊，你就莫参加就好啊，都是要参加，因为迄是惯啦，因为伊人上多啊，初年的人。你若无去教会，伊若出事，你伫个东正教会中间出事的人，不管你有去教会无教会，就是因的会友嘛。所以因的会友拢足多啊。所以古时教练就是讲有偌侪会友，有得到偌侪福利啊。意思是讲，摆若有啥物钱，从啥拢去古时教练，开会的时阵因拢爱接因接伊的观点。所以我看到足气就是安尼啊，伊无要尽义务，干那要享受权利，那安尼搁要控制人的礼拜，所以礼拜更新，若拄到伊就成拢广告，要用啥物新的方法，伊拢无要接纳，若有就是讲 OK， 你就继续做，这是一个足无彩的所在吼。那无要紧，这是我咧讲的迄个负面的所在吼。不过有好的所在，就是伊的音乐帮助咱真正会了解着讲礼拜迄款神圣庄严，开迄个神学迄个气氛迄个所在，好，来，过落去，咱即马就是讲东正道中间头一个，咱要讲迄个希腊，我伊有讲了，讲希腊的东正教。希腊的东正教，甲苏联东正教无共款。希腊的东正教因唱歌的时阵是拢唱 drum， 甲音安尼啊。你看这个2万米啦，40米。40米。咱知影讲希腊的文化对世界有真大影响，对不对？古早主前甲刚主后了后，希腊的世界是占足要紧的，对整个世界的文化有足大影响。特别因希腊的文化，佫影响着基督教的文化足强的，就是讲希腊人因注重精神、灵魂、
啊，总是总体感觉讲较袂要紧，所以迄个足强的二元论。啊，即、个二元论就是看人文最要紧，俗体最袂要紧。啊，这影响着所在的教会。啊，其实犹太人无迄款的看法，犹太人灵魂甲俗体是平重要。毋过希腊人是灵魂较重要，俗体袂要紧。哦，啊，这可惜咱有受伊影响，保罗嘛受伊影响。哦，啊，因的音乐理论嘛是整个对整个的世界足大影响。啊，咱知影讲希腊最近拢无好啦，吼，因为经济足歹，吼，古早是世界强国，但是即嘛就是没落啦，吼。哦，咱看这41首。Kyrie eleison 就是主啊，由你怜悯我。哦，咱的迄个讲圣诗内面有足侪即款的歌，拢讲叫做列丁语，啊，其实是列丁语，这其实对希腊语来，啊，列丁的世界转言列丁，转用这做列丁语，其实是个希腊语。咱来唱看卖咯。声对第3小节开始吼，咱唱下骹低的音啦，哆提啦啦咧咪咪啊只，来唱男声对头对遐唱到尾啊，第3步表只，第3小节只吼，啊女声转第旋律了，第3来。ISON 是 drone 哦，啊，这个 drone 有迄个上顶的意义就是持久永远，啊是拄我咧讲天堂迄个黄色，迄个黄色迄个背景，迄个永远会记无伫遐。所以咱咧唱这个歌的时阵，就是有两层的意思，一个是永远，一个是咱加入所有的天堂甲所有的圣哉斗阵咧对上帝。所以，你若咧甲人唱歌的时阵，总爱讲，男生唱安足无意思，个人比较到尾音 ，OK， 有意思就是无意思，所以上顶的意义，哦，所以咱咧唱圣诗的时阵，咱爱知影伊个上顶的意义，安尼的时阵咧唱就会感觉较有趣味，吼。啊个，我上面就是讲，即个 Kyrie eleison， 这是对头第6世纪就开始咧唱的物件，到当。已经唱几年啊，哦，啊，讲做世界的礼拜的足主要的迄个样，啊，咱新教足久拢无咧唱，不过到1982年，吼，83年 WCC 第6届大会了后，佫开始恢复本来的唱法，所以即马全世界新教嘛咧唱 Kyrie 的咧，较早讲都拢无，咱不摆哦，3，哎。285。
285这是另外一个风格。遮嘛是无写迄个主路伫遐啦吼，总是，迄落款伊遮是敢若指调的叫。迄落款贝斯，下骹的落格，比头到尾，主路多的音。对G音，比较高贝安尼。出来人唱顶头吼，3来。唱这个时阵足慢，是啊比慢一句较慢，毋那呢，伊拢足侪 glide， 迄个音吼悬低，迄种滑音啊，拢严看，看吼，无讲啊一拍一百恁唱，啊。你唱的中间，下骹有音符的嘛，叫 Blessed are you, O Christ our God, who by sending down the Holy Spirit upon them, make the fishermen wise and through them illuminate the world. And to you, the universe was ever drawn. All glory to you, O Lord. 将荣光归于上帝，因为伊的囝耶稣基督吼找圣神，将迄落讲智慧赏赐互遐个讨伊的人吼。在咧讲起讲，到底伊在学罗上帝什么原因在学罗？所以毋是干那就才拄仔咧唱的，迄是干那拢 liturgical word， 甲 Kyrie 安怎，这是咧讲起咱这。感谢也是学罗基督的迄个原因吼，所以这是一个迄个款纪念东正教的唱法。可惜咱的圣诗本来我有要提，拄仔咱前面调落去啦吼，总是真正去出来了用的，到尾死我都毋知。恁看迄个地图。中东有一张中东的地图伫遐吼，你看讲基列是啥物所在？这张如果恁这张照图吼，恁会有熟过来伫遮，基列伫遮，边仔遮。伊迄个讲意大利有敢若双围遮，落下骹遐纪念。因为咱知影讲，保罗的传道旅程的中间，甲足侪初代教会历史，拢甲纪念有足大关系。新约圣经是纪念主写的，
哦，所以这个物件拢对整个在基督教足大影响。因的音乐是即马比较伫较无影响，毋过伊的音乐的比学甲理论，对整个西方的音乐的理论是对希腊来，所以这是对希腊文化的重要变所在。过来就是罗马尼亚Romania， 你搁看地图看Romania， 你搁注意罗马尼亚。这所在 ，Romania， 希腊会搁管这所在做这边家，罗马尼亚伊的土地差不多台湾的6倍大，都市的人口比台湾较少，主要当然因拢是迄个款东正教，大部分是东正教。真久的中间，因拢是属于迄款土耳其的迄款帝国Turkey Empire， 土耳其帝国所统治的。到这个19世纪才个变化。第二次世界大战时，因为意大利因参战，所以落尾去互苏联来占领所以有受苏联管足久，到最近才慢慢得到自由1996年才开始改变，已经参加NATO咱知影讲，这罗马尼亚的教会大部分拢是天主教徒，不是天主教徒，就是东正教，大部分是东正教徒。总是内面嘛有一部分的新教徒拢总差不多87.5%，天主教徒差14.7%，所以毋是完全拢总是要看东正教。不过咱的歌几若条是拢对罗马尼亚来的。Deus 上帝，这是上帝。Deus is heros 全名Deus Akanatos。英文话 ，Eleison imas have mercy on us， 人民话，这就是普通的一个蛮有助人民的话因在唱的时阵，共款，拢用3部还是4部唱，因根据苏联的传统，无用乐器，当然有时因会用都是理想是因无用乐器。所以咱当然伫教会咧唱的时阵，惊若无大顺不晓唱，所以咱总是咱若会当唱合唱的时阵，就免偌好要紧。这至少会当唱3部人声会唱贝斯的所在，alto唱 alto， soprano 唱来，Hagios 本来是 Hagios， 所以这变成 Agios， 对 H 双部。Agios 来。贝斯学习基本贝斯
大进入甲小进入，小进入就是摕圣经，圣经摕摆一列头前有摕十字架、圣经、老条，到牧师，是讲什么名足神圣的，你看伊咧行的时阵，你不得不，你感觉讲，安怎？耶稣基督的话进入伊咱中间，叫做小进入，或者叫做大进入。大进入就是圣餐，将迄个圣餐的饼甲杯嘛是共款捧的，迄个捧咧搁较大，嘛是共款入来。所以唱这条歌的时阵，就是小进入的时阵咧唱。我有几两摆礼拜中间就是嘛是唱一款，要入来的时阵唱落去，大家无人讲，大家都听起来，因为迄个音乐互你的感受，迄个礼仪互你的感受，就讲上帝的话，即个时阵要入来，是讲耶稣基督即个时阵要入来，甲咱中间，所以大家不得不来听。所以即嘛上帝话即嘛入来了后，即嘛踮即个所在读，大家面拢都爱用读圣经的人，读了的时阵就准备。因仔多正就配徛伫咱中间，迄是上帝的话。当然，若到饼的时阵，迄就搁较慎重，有诶来跪落去领受圣餐。所以你看伊咧摕起上帝话的时阵，有时摕安尼，有时摕安尼，慢慢行，就好叫唱一条歌，慢慢行。所以迄款的感觉。你不得不，你感觉足神圣。厕所。我是讲你要买到黑的。所以咱唔通看伊。我手上叫一个人上去示范。以前我说你讲叫人给你示范。迄个仪式，当然咱用外形来塑造咱的内心。所以咱唔通看伊仪式的，有时都爱学仪式来帮咱咱。我们目手就是2块7个蜡，同款性质的歌，都是话无同款。这是 Sphinx Dunne Zeule， 这是罗马尼亚的话，拄啊唱的是希腊语。即马咧唱的这是迄落款罗马尼亚，这有唱4部，咱来唱看卖吼。咱即马选唱大家都即兴、即管、注重的共款吼。3，跳会道落来，较袂歹唱。
那即款的歌，伫东正教内面，主要其实入面歌，毋是拢认做的时阵在唱，所有祈祷的时阵拢会使唱，啊有写咧俄罗嘛会使唱，所以即两条歌，哦，我才有写讲是日常的诗，啊是大体性在上，哦，就是因为后壁这继承，在讲继承传承凭这性在意思，所以要来俄罗上帝的时阵，嘛会当唱这个，吼，啊要认罪祈祷嘛会使吟。啊，做感谢的祈祷嘛会使用，这较快哦。这两条歌这唱的较快哦。所以上好就是讲咱教音的方法，是日常的诗来唱这条嘛才好。咱拄仔礼拜要开始的时阵，圣歌队甲牧师哦，有个人圣歌队唱真水的圣歌队落，吼啊礼拜要足庄严的感觉的时阵，就用这首歌开始，哪行哪唱。希望一个办法，哦，是讲你内面要求上帝怜悯，是要学乐，总是毋是变命叫的学乐，哦，较安静的学乐，会顺利一首，所以有两款，至少有两个无共款的方法，这就是东正教的教会，哦，是足大的影响对现在教会，因为这两首诗已经是伫。新教内面足常有咧唱，这是好的所在啦吼。吴老师，问题，这两个拢归纳迄个罗马尼亚的国家嘛，其他是罗马尼亚，就是希腊。我这就看希腊就是希腊东正教嘛，他拄啊希腊嘛希腊，那么这个是因也有用希腊语咧唱安尼啦。这两首拢是罗马尼亚的。一首是用伊的，落尾一首是用伊的罗马尼亚的话，都是头首是用希腊语的唱。你讲真实就是因为你介绍讲土耳其，搁有受苏联的影响嘛，所以拢着希腊，先来希腊语唱。对，因为你着知影讲，迄个共款宗教中间，因有用迄个无共款的语言嘛，因为东正教的时阵，因苏联话用苏联话，是用罗马尼亚话，嘛是有诶，开始用伊个语言在唱啊。我1997年去 Debrecen， 就是迄个匈牙利去参加迄个大会的时阵，本来我有去罗马尼亚，因为我伫隔壁安尼嘛，可惜有才袂当去啊，因为我这就是我一年我参加国际会议有翕相的啦。这就是迄个Debrecen 匈牙利1997年即全世界迄个归正教会的第23届大会，就是我伫遐做礼拜，用当我是做主席之一啦吼，我做主席之一伫遐教唱歌，迄就是一礼拜上班咧唱，迄间是足要紧的改革中的一间神啊，伫遐聚会，迄个。应该一个礼拜日，阮会使去无共款的国家去参观吼。我志愿要去罗马尼亚，结果讲袂使去吼，我足唔甘愿的。我去到遐，我就是要去看罗马尼亚伊安怎咧礼拜，结果看袂到吼。我感觉讲一个礼拜好的所在是，当因会用无共款的语言咧礼拜的时阵，帮助咱体验到无共款的音乐的水。帮助咱经验着讲，迄个咱文化的迄个多元性吼，咱搁较，互咱搁接触搁较宽。所以我是足鼓励讲，咱若伫生活边咧教的时阵，你也尽量一种简单的歌是教人唱原文。虽然袂当100%的正确，无不要紧，不过你嘛是款的感觉吼，我是我少数有人点答，下来叫做重点。